朱青姐，你好，你们好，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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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杜朵姐，好久不见了，你们好吗？好，我们都很好。杜朵姐，我看到你，我心啵啵啵啵跳哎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从你的《亲情》跟《网中人》开始，我就很喜欢很喜欢你。我不懂能不能一个小小要求，想跟你要一张签名照，可以吗？哦，当然可以了，之前已经有工作人员跟我说了，所以我也准备好了。哎，在这边。真的，我送给你好吗？ OK OK， 你等我，我过来一个拿、啊、等我啊，要等一下了，因为这边有点挤。好好好，等我啊，等一下啊，要到了，等一下要到了。好好好，要到了。哎哎哎呀，到了。哎哎呀，拿贴在你手上了。哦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。哎呦哎呦，哦吼，我拿到多多姐的签名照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哇，真的太好了。OK， 不打扰了，请多多姐为我们颁奖。好的好的，我听说呢，汉伟这一次是第一次主持那么大型的颁奖典礼，还是现场直播，真的很不容易，替你加油啊！好，我会加油。我也曾经主持过，主持过很多无线电视的颁奖典礼，香港的电影金像奖，还有台湾的金马奖。电视上直播转播，当然都是算是综艺特别节目。这类型的节目因为时间上比较长，所以要怎么维持观众他们娱乐性，而且要有亮点，让观众可以继续守在电视机前面看，是一个很大的挑战。节目制作组往往都是要筹备很久，不断的开会讨论，不断的有很多新的点子，集合了很多很多人的心血心力，最后才有那么好看的节目。那现在我们一起来看看五个入围的节目的名单。红星大奖2022最佳综艺特备节目入围的有《福满牛年母母乐》，精神好，精神好，吃饱饱，新加坡派春道河畔2021人团圆呐、啊，人团圆。红星大奖2021幕后直击，谢谢投我一票的评委，谢谢你们。红星大奖2021星光大道，哇、哦，女生今天的造型啊，肯定又是媒体的焦点啊，非常漂亮。红星大奖2021颁奖典礼，在戏里的演技非常的精湛，希望你也会得奖啊，加油！好，红星大奖2022最佳综艺特备节目是红星大奖2021颁奖典礼，恭喜恭喜。以新起点为主题的年度颁奖典礼在我国引以为傲的樟宜机场举办，与本地观光业的巨头联手呈现了一场史无前例的盛会，恭喜君多，恭喜你！谢谢杜主席，谢谢评审给予我们团队这个荣誉。我要感谢 Doreen， 我要谢谢老板裴琴，感谢 CAG、SQ、Jewel， 谢谢 Jason、Delphine、Angel， 还有 Samantha。在去年的疫情下呢，制作红星大奖特别节目呢，是一个非常严峻的挑战。我要特别感谢我的团队伟伦、Rachel、思涵，还有那500多位台前幕后的工作人员，大家辛苦了。去年没一一跟你们道谢，现在谢谢你们。还有呢，我要借这个机会呢，去年的主题歌是《最亮的光》，我要代表我与团队呢，每一个人心中都会有那一道光，在制作上的道路上，我们会保持初心，不畏惧。继续的制作更好的综艺节目，恭喜你们，恭喜你们，也谢谢杜朵姐，希望以后有机会去香港找你 ，OK？ 好，拜拜，拜拜，谢谢，谢谢，拜拜。